那个晚上，院长和朋友在射日塔咖啡馆的聚餐后回到家，希望能够好好休息。然而，当他躺在床上正准备入睡时，他突然感到一阵凉凉的水滴击中了他的脸。院长曰：“这是怎么回事？为什么我的床上会有水滴下来？”他立刻跳起来，打开灯，发现床上和地板都被大量的水淋湿了。他检查了天花板，发现了问题的来源。楼上的卫生间出现了漏水问题。院长曰：“这情况不能继续下去，我得赶紧找人来修。”于是院长决定找来专业的修错工具人。他打开手机，开始搜寻当地的修理工。不久后，他找到了一家叫做卡苏宅帮修的修理公司，立刻拨打了他们的电话0976379145。修理工说：“你好，这里是卡苏宅帮修，请问有什么问题我们可以帮忙解决？”院长曰：“我家楼上的卫生间出现了漏水问题，水渗透到我的屋内，我需要紧急修理。”修理工说：“好的，我们将立即派人前往处理，请提供您的地址。”院长提供了自己的地址，然后约妥等待着修理工的到来。不久后，一辆带着工具和材料的卡苏宅帮修的车辆抵达了他的住处。修理工随即开始检查漏水的来源。修理工说：“这个问题似乎是来自楼上的卫生间水管，我们需要找到漏点，然后进行修复。”院长曰：“请尽快处理，我的房间都被淋湿了。”修理工展开工具，仔细检查楼上的卫生间。经过一番搜索，他终于找到了漏水的来源，一个松脱的水管接头。修理工说：“这是问题所在，水管接头松脱了，所以水一直渗到了你的房间。我们将需要更换这个接头，并且进行水管的修复。”院长曰：“请尽快处理，我真的不能再忍受水淋到床上了。”修理工开始进行修复工作，他迅速更换了松脱的水管接头，然后检查了其他相关的水管，确保一切正常。修理工工作得非常专业而且高效。修理工说：“现在一切都已经修好，不会再有水渗进来，请检查一下您的屋内是否还有其他损坏，如果有需要我们进一步处理。”院长检查了一下房间，确保一切都正常，然后对修理工表示感谢。院长曰：“非常感谢你们的帮助，你们救了我一个大忙。”修理工说：“不客气，这是我们的工作，如果以后还有其他问题，请随时联系我们。”院长感到非常欣慰，他看住修理工们离开，知道这次的危机已经过去，心中充满了感激之情，也对卡苏宅帮修的专业服务表示感谢。